得这厉害的是上方这里，屏幕的后方可以放东西。我的上面还可以再打开，特别其实是在扶手的两侧。是，那你现在按的话，它就有所谓的休闲。对，我一按，它呼叫之后是直接收了。更多精彩内容，锁定晚上10点《地球黄金线》。